郭嘎子啊，你我上我家的时候机灵点啊。咋的？你爸是瘦啊？哎呦我的妈！你爸才是瘦的，好好说话。不是，落字儿。我说你爸是教授啊？我爸不是教授，但我爸没事也爱讨好人。啊，就愿意出题啥的。啊，所以说你到我家机灵点，知道吧？放心吧。那走吧。干。是我新交的男朋友，叫那个古老嘎子。那啥，说什么？嗯，你爸耳背呀？不耳背。不是大舌头，我说不明白话呀。啊？没有吧？说不说好？漂亮。你小点声，你别给我吓着啊！咋的？耳朵有毛病啊？手术了？不是你会不会说话呀？我说上来怎么大呼的呢？怎么的？你别吃，我咋你就这么来的啊？啊，那我咋来呀？不是你是跟我俩装糊涂，你真不懂还是假不懂啊？啊，啥意思？咱从那规矩都不懂吗？不是那啥爸，这么回事儿。今天吧，我俩这来的匆忙，然后结果下班着急嘛，我就没让他买啥东西。你是不是缺心眼儿啊？啊？不是你这还没嫁出去呢，你胳膊肘就往外拐，是不是啊？让你去吧，你这么的，那个下次来完了之后，让他多买点东西啊。那对，下次来，下次多给你买点。你家现在都兄弟几个呀？算我爹不？哎呦我的妈！不是他是不是虎啊？啊，和他爹论哥俩是不是？哎。不算我爹的话，我哥俩，我还有个弟。哦，那现在一共几口人呢？算我家旺财不？旺财是何许人也？这是狗。哎呦我的妈！狗也算人呐？不是你是不是有毛病？你哪儿来的？你是啊？不是他是不是有精神病？来吧，你该干啥去？没有，叔叔有点紧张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啊，会对联不？会啊，我出上联啊，你答下联。你要是答对了，你听着点，答对了啊，我就让小联啊嫁给你。答错了，答不上来，你跟我该干啥干啥去，听见没有？啊，我问了啊，问呗。上联，猪八戒洗澡，猪下水。猪八戒洗澡，猪上水，你厉害呀！啊，我下水，你就改一个上，是不是上水？这咋的？猪你背上来的？我都给换一个。猪八戒洗澡不下水。行，不下水那啥呀？不下水，你在岸上给它干洗啊？那也行啊，多给他打点沫，夸夸你那油，你那搓，这行。你这小子真虎操的，你真是。不是，你能不能有个别的答案呢？啊？为啥呀？不为啥，不行就不行。你重复我的，你那能算行吗？你换一个不重复我的。哎呀，这摇头尾巴晃，你讲。你行不行啊？这咋还脱衣服还要啊？来。有了啊，哪吒尿尿，童子尿。哎呦我的妈，这不重复，这不重复的。嗯，你是没啥文化吧？你咋那么低俗呢？啊，咋这么不雅？你动不动屎和尿，别生气叔，咱就不要屎不要尿，再来一个，来个文雅点儿，对不对？这对联儿。哪吒尿尿，童子鸡。哎，等那什么，来，这个
没重复，完还挺文雅。啊，没屎没尿，童子鸡鸡，还乐意吃小鸡儿，还行吧，最起码不重复了。这么的吧，我就暂时先同意你和小兰在一块儿。你别暂时啊，就永久呗。那不行，我还得观察呀。行不行？行。行，那啥吧，这么的吧，晚上那啥就在这吃吧。啊，行爹。那行啊。想吃点啥呀，姑娘？那个爹，我想吃小鸡儿炖蘑菇，把咱家那鸡儿给我杀了呗。行，那我的现在去给你做去呗。好嘞，爹。不是，还是买点酒吧，你喝不喝酒啊？那喝。喝酒啊？来这也行，爹他陪你喝点。给我整点上等的高粱酒。钱不够，你看你那儿有没有啊？行，我垫点。拿手机支付呗，你说。都是钱不够，这小子太尖了。我以后你认真注意点啊！我给你做饭去啊。好嘞，爹。买点猪头肉。慢点啊，爹。哎，整点那猪肘子、猪蹄子。完了不行，你说你那嘴巴。我爹脾气挺大的。老了，脾气都可大了。人都说老小孩、小小孩，你在哪让着我？他这岁数大，这年轻的时候你就这个这样式儿脾气，上当当的，家伙。哎呦我的妈！他好意思说呢啊？啥玩意儿啊？你爹跟你是弟兄弟俩，完你家旺财是你家你算你家几口人啊？你这不缺心眼儿？你话他好意思说呢？当我爸面，我给你点面子，让你吃点罐儿啊！你还在这嘚瑟呢，闭上那嘴巴。紧张吗？下不来，记住了啊！拿点东西啊！啊！走，干啥去？那不得帮我爸接点碗啥的吗？你像个人样。你去，我腿麻，走不了。你去。我也腿麻，咱俩都别去了。那行，那咱吃啥去？都几点了，一宿没回来，这人哪儿去了？打电话也不接，不能出点啥事儿吧？不行，我得去找他去。呼啦啦的，呼啦啦的，没有啊？这鸡窝看看，呼啦啦的。咕咕咕咕咕，我完了，没有啊。喝这样式的，回家，别找我，回家呀，没呀，起来回家，没呀，我喝不动了，别找我，你看看我是谁，来看我是谁，嗯，瞅瞅你在哪睡的你，别找我，不喝了，喝就喝不动了，我都，不好说啥就给你喝成这，回家，走啊，走啊，不，哎，你瞅瞅你啊。这家伙离老远，我一瞅你这家仙气缭绕、雾气糟糟的啊，走道你都喝的直山脚了，那啥才给你喝这样？喝多少啊你？哎吧，你太气人了你啊！磕不磕碜你啊？跑财务多睡觉来了你？哎，气死了！你瞅瞅你啊，哎，喝点狼酒你就卖犬骨是不是？喝成这个死出，多少酒给你喝成这样了你？舌头一说话都大了，回家。哎呀妈呀！说话呀，回家。我不想喝不动，别折腾我。我这舌头喝这老大，咋的？你舌头打麻药了你啊？喝多少啊你？啥啥呀？
我喝的不是白酒，也不是啤酒。啊，喝啥酒啊？红酒。妈呀，红酒不是酒啊？啊，那新娘不是娘，酱油不是油，红酒不是酒吧？一说你就有话，这家伙的，我是千言万语，你把酒杯高举啊？这家伙，我众人满城把你寻，你却在酒池和肉林呢，是不是？啊，吃的啥呀？几个菜呀？给你喝成这样，吃点啥呀？吃啥？哼，海鲜。你可别说那没有用的了，一问你吃点啥，一问你吃点啥，你就什么玩意儿，香辣大虾，什么什么极品龙虾，有海鲜大咖的，你就整那没有用的，你就扯吧，你就啊。你说说你啊，你说你喝这么多，你干啥吧？你大过年的，你说马上都快过年了，你说你这喝点出事了，你说我咋整啊？高兴，高兴，高兴，我也知道你压力大，那你也不能老这么喝呀。你说你真喝出好歹，你说我咋整，孩子咋整吧？走吧，回家来，扶你走回家。媳妇你说的对哦，万一我喝上酒精膏，嘎点我喝没了，那可不咋的。是不是摸别人拿着我这钱，搂着你的媳妇儿，还打着你的娃，没事的时候你要整个半身不遂的时候推你上广场，让你看我和老头跳广场舞，一个松手我噔你就飞了，让你体验一把飞一把感觉。别说。走回喝不喝了还？不喝，继续。那走回家吧，来。坐我一把。哎呦，哎呀妈！哎呦我天，这大腿，我勒死你，嘚儿嘚儿的。快跑！你气死我了你！哎呀妈！哎！哎呀！哎呀！嘿！